2026年4月27日凌晨，28架最顶级的 M1ALT 艾布兰主战坦克运抵新竹户口基地，至此108辆全部交付，这是当之无愧的地表最强重装甲之一。但几年前，这种顶级猛兽刚入阵的同时， M60A3 升级样车完成组装，顺利进入综合测试，无数网友和军迷嘲笑，这辆美国自己都在1991年就淘汰出战斗部队的老战车，我们为何在已有 M1ALT 列装的前提下，依旧花费上百亿新台币去进行升级换装？在未来的战场上，这辆被切了大脑换了心脏的战车，究竟是单方面碾压的活靶子，还是防卫阵线最真实最致命的隐藏底牌？1个月后，这辆换装了全新炮塔外形与射控系统的魔改版 M60A3 即将迎来决定命运的专案实弹射击测评大考。今天我们抛开争议与口水，带你彻底拆解这套引发巨大争议的装甲升级方案，看看这笔巨额预算到底能不能让这名老兵老树发新芽，撑起防线的最后一道铁壁。当2024年底到2025年，第一批和第二批总计80辆最顶级的 M1ALT 艾布兰主战坦克陆续成军服役时，很多人都在问一个极其尖锐的问题：既然防卫部队已经拥有了这头地表最强的重装甲猛兽，为什么还要留着 M60A3？ 答案不是什么所谓的情怀，更不是因为穷舍不得扔，而是一个无法回避的战场现实、地理环境的限制。不要被纸面上的无敌参数骗了， M1ALT 确实拥有无与伦比的复合装甲和一击必杀的火控系统，但伴随这种无敌防御而来的是它极其惊人的重量。这头巨兽在开阔的沙漠平原上或许天下无敌，但当你把它放在一个到处都是老旧桥梁、狭窄城镇街道以及破碎水网地带的防卫环境中时，重量就成了一条致命的枷锁。防卫作战不是电脑游戏，重装甲部队的机动路线必须精确计算每一座桥梁的承重极限。许多几十年前建造的乡镇桥梁和沿海公路根本无法承受 M1ALT 的极限界限。这意味着这头最顶级的装甲巨兽在战术上具有很强的挑地形特质，它是一把用来在特定预设阵地和开阔山路地带进行决战的重型铁锤，但你不可能把这把铁锤灵活地挥舞到防线的每一个角落。而在这种残酷的地形限制下，重量在50吨级别的 M60A3 就成了防卫部队的舒适区。它既拥有主战坦克级别的火力平台，又能在绝大多数的城镇干道、老旧桥梁之间实现高自由度的快速机动。它是重火力与地形适应性之间最现实也最完美的妥协产物。这也是为什么这名服役了几十年的老兵绝对不能退，也退无可退。但现实是冰冷而残酷的。这名老兵虽然必须留在战场上，但他当时已经快要病死了。在过去相当长的一段时间里， M60A3 面临的最致命问题叫做心脏衰竭。这批在1990年代末期引进的坦克，其内部搭载的依然是几十年前设计的原始引擎。随着服役年限的不断拉长，零组件老化的情况达到了令人发指的地步。许多关键的动力配件早就全球停产，后勤维修人员为了让这些坦克能动起来，不仅维护成本直线上升，甚至不得不陷入拆东墙补西墙的绝境，导致车辆的妥善率大幅下降。你可以想象一下那个画面，一辆原本应该在阵地上全速冲刺的50吨重型装甲，却因为引擎动力衰退，在面对爬坡或是紧急战术机动时发出不堪重负的嘶吼，甚至随时可能在半路抛锚。在现代高强度的防卫反击中，一辆因为引擎故障而停在原地的坦克不再是火力堡垒，而是一口锁死了4个人的钢铁棺材。所以要想让 M60A3 在这个反坦克武器满天飞的时代继续活下去，第一刀必须切在它的发动机上。军方痛下决心，砸下了高达 2.4 亿美元的巨额预算，直接找到了原厂美国 RENK 公司，要为这批老将彻底更换动力核心。这不是一次简单的维修保养，而是将 M60A3 原本那颗病入膏肓的750匹马力老旧引擎彻底拆除，换上全新生产的 AVDS 1790 2CAU 型涡轮增压柴油引擎。这颗新心脏的植入，直接将 M60A3 的动力总输出从750匹马力拉升到了暴力的950匹马力。这就像给老款的丰田 Altis 换装一个 W12 的发动机。这多出来的200匹马力带来的战术改变是颠覆性的。这台50吨的钢铁巨兽换装新引擎后，彻底解决了长时间高负载运转下的死火风险，并且获得了更稳定的扭矩输出与加速响应。油门踩下去的瞬间，充沛的动力能够让它在复杂地形中获得极其灵敏的起步速度。在面对进攻方随时可能砸下来的火力覆盖时，这种快速脱离阵地、快速进入预设掩体的机动能力，就是车组成员最硬的免死金牌。但这颗950匹马力的新心脏最大的意义还不在于跑得快，而在于它解锁了整整5吨的承载余度。坦克的魔改升级从来不是你想加什么就能加什么，不管是更厚的反应装甲、全新的数字化炮塔，还是先进的环境控制设备，所有这些用在战场的装备
都是极其沉重的金属坨子。如果你在一颗只有750匹马力的老旧心脏上强行加上几吨重的外挂装甲，那么坦克的传动系统和悬挂系统会在几天内彻底崩溃，连爬个小坡都会引发引擎过热。而 INK 公司的这颗全新引擎，凭借其强悍的动力冗余，硬生生的为 M60A3 挤出了额外的负重空间。这5吨的裕度是整个魔改计划的灵魂，没有它，后续所有的射控升级、防护外挂都只是纸上谈兵。正是因为有了这颗年轻强悍的新心脏在身处轰鸣，这辆40岁的老将才真正扛得起接下来的重大升级。在解决了最基础的生存与机动问题后，接下来工程师们将目光盯上了坦克最核心的杀戮机器——火炮与射控。而在这一步，他们做出了一个极具争议却无比理智的残酷决定。当这颗950匹马力的年轻心脏在坦克身处轰鸣时，最具争议的改装被推到了台前。在这个火力至上的时代，装甲兵之间流传着一句真理：口径即正义。所以当魔改计划刚刚披露时，无数军迷和评论家都在疯狂呼吁，既然要花几亿美元大改，直接把 M60A3 那根老旧的105公里线膛炮拆下来，换成和 M1ART 一样的120公里滑膛巨炮。但是在2026年最新曝光的测试原型车上，主炮依然是那根105公里的管子。为什么不换？因为如果强行塞进一门120公里巨炮，无异于一场自杀式的灾难。120公里滑膛炮发射现代唯一稳定脱壳穿甲弹时产生的恐怖后坐力，根本不是40年前设计的 M60 底盘能够轻易消化的。如果要强行换装，不仅整个炮塔内部的炮耳、进退副进机要全部重新设计，甚至连炮塔座圈都要进行切削和扩容。即便你硬生生的把它塞进去了，在连续开火的高压下，巨大的结构应力也极有可能撕裂老旧的底盘，甚至导致悬挂系统在开火瞬间直接崩溃。更致命的是，120炮弹的体积巨大，会让原本就狭窄的 M60 弹药舱再弹量锐减。花着堪比买一辆新坦克的钱去对底盘进行伤筋动骨的结构重组，最后换来的是一辆随时可能在开火时散架且弹药少得可怜的缝合怪。这绝对是任何一个理智的工程师都绝对不可能签署的方案。所以工程团队做出了一个无比正确的妥协，保留105公里主炮。而这个决定一出，外界的嘲笑声更大了。火力不足，给老头换个假牙有什么用？打不穿现代装甲的铁废物等标签死死贴在了这辆魔改坦克的脑门上。但是外行看口径，内行看火控，真正的杀招藏在那根老旧炮管的后方。为了彻底重塑这辆坦克的战斗力，中山科学院直接拉来了顶尖的美国军火巨头里奥纳多公司，进行了一场深度的技术强攻。工程师们首先把 M60A3 炮塔内部最危险、最致命的液压控制系统全部抽干。在实战中，老式坦克的液压油一旦被击穿点燃，瞬间喷发的高温火球会把炮塔变成一个微波炉，让车组成员毫无生还可能。取而代之的是全电式的炮塔驱动系统，炮塔转动更安静、更平滑，且彻底消除了液压起火的致命隐患。紧接着，他们砸下了魔改计划中最核心的科技结晶——全新一代的数字化射控系统。这套系统整合第3代高分辨率红外热成像仪与极其精准的激光测距仪。以前的 M60A3 在夜间或是烟尘弥漫的战场上，就像是一个高度近视的瞎子，只能靠着老旧的星光夜视仪去摸索。而现在这套第3代热成像仪能够穿透浓厚的战场烟幕和绝对的黑夜，在几公里外捕捉到装甲发动机散发的热力学轮廓。但这还不是最恐怖的，这套数字化系统为这名40岁的老将解锁了现代主战坦克的终极杀手锏——猎歼能力。在瞬息万变的防御战中，时间就是生命。传统的坦克是炮长发现目标，瞄准开火，然后再去寻找下一个目标。而具备猎歼能力的魔改 M60A3， 它的射控系统可以做到锁定一个目标的同时，自动追踪另一个目标。当车长用独立的观瞄设备在战场上搜索到新的威胁时，只需按下一个按钮，炮塔就会在击毁上一个目标的瞬间，自动以最快速度甩向新目标，直接将火炮轴线对准目标。火力军打个最直观的神级比喻，这就好比你手里拿的依然是一把40年前的可靠老步枪，但工程师硬生生的在枪管上给你绑了一个2026年最新款的带有 AI 辅助锁定，能在黑夜中透视的未来科技狙击镜。当两栖突击部队在凌晨的黑暗中发动攻击时，他们面对的将不再是反应迟钝的老爷车，而是一个潜伏在预设掩体后，能在2000公尺外一眼看穿黑暗，计算出精准封偏与提前量，并且连续锁定多个目标的暗夜狙击手。一发105公里的先进唯一稳定脱壳穿甲弹，如果打在正面无敌的重型主战坦克上，确实可能只是挠痒痒。但在数字火控的加持下，这发炮弹如果在夜色的掩护下，精准地凿进任何一辆轻型装甲、两栖步兵战车或是气垫登陆艇的致命弱点，那就是毫无悬念的一击必杀。这就是未来狙击镜带来的降维打击，它彻底改变了 M60A3 的战术定位。
让这辆原本应该进博物馆的老坦克重新拿到了现代战场的入场权。既然给老枪装上了未来狙击镜，那在防御反击战中，他的枪口到底该瞄准谁？有人总爱拿 M60A3 去和最顶级的重型主战坦克做穿身对比，但这完全是纸上谈兵。在真实的防御和纵深阻击战中，去硬扛厚重的装甲矛头，那是武装直升机、反坦克导弹和己方重型坦克的任务。M60A3 这名老将根本不需要去拼刺刀，他的真正舞台是清理那些为了跨越水障或者进行空投而被迫牺牲了装甲厚度的轻型机动兵力。我们必须明白一个定律，任何2栖登陆载具、步兵战车或是依靠运输机投送的轻型空降装甲，为了满足浮力与重量的苛刻要求，都必须向现实低头，大幅度削减装甲防护。面对这些薄皮大馅的高价值战术目标， M60A3 那根被外界嘲笑的105公里线膛炮就不再是火力不足的代名词，而是威力严重过剩的死神镰刀。它只需要凭借50吨级的灵活机动性，安静地潜伏在预设的阵地掩体后方，利用先进的热成像仪，在2000公尺外的绝对安全距离上，死死锁定正在突进的队伍。一发105公里先进穿甲弹，对于重型坦克来说，或许杀伤力有限，但对于一辆2栖战车而言，这恐怖的动能足以像热刀切黄油一样，瞬间贯穿它的正面装甲。它不需要当孤胆英雄，它只需要作为一台极其精准、高效的火力输出机器，用最稳健的方式打击最具威胁的快速打击力量。直面的战术推演再完美，终究需要实弹的检验。M60A3 即将迎来它的生死大考。根据最新的官方通报，军方定于2026年5月19日在新竹新丰阵地对这辆换装了全新炮塔外形与射控系统的魔改原型车进行最为严苛的专案实弹射击测评。值得注意的是，这场决定几百辆坦克命运的测评绝非关起来的闭门造车。根据截止4月底的最新情报披露，为了确保这套复杂的系统整合万无一失，来自美国军火巨头里奥纳多以及原厂引擎制造商 RENK America 的技术专家团队已经深切介入并实地支援此次测试。美方顶尖专家的到场绝不是来走个过场，他们肩负着2大核心任务。第一是协调测试那套由他们自主研发，能够实现猎歼功能的数字化火控中枢，确保在连续实弹射击的巨大震波下，这套高精尖的瞄准系统依然能保持微米级的稳定。第二是要实地验证这台暴力拉升至950匹马力的新引擎，在挂载了全新环境控制系统与外挂装甲后，底盘的传动与悬挂系统是否会出现过热与疲劳反应。目前首辆测试车的外观已经曝光，为了容纳新的火控设备，炮塔后方加装了类似方形栏的环控装置，整体外形变得极为洗练且充满现代感。但战场从来不相信颜值，只相信弹坑。有外媒评估指出，如果这套升级方案被证明高效可靠，甚至能吸引大量仍在使用 M60 坦克的伙伴前来寻求改装方案。但对于防卫部队而言，他的成败只关乎一件事，这名40岁的老兵在顶尖外援的加持下，到底能不能撑起防卫阵线的最后一道铁壁。好了，关于 M60A3 的故事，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别忘了点赞关注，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你认为5月19日的终极大考，它的表现会如何呢？我是火力军，我们下期再见。